下面我们讲到那个，就今天是这个用事业来就是赞叹是用6个方面，就是其中今天讲的是第2个，灭除恶龙啊，灭除恶毒而赞叹，就是讲的是第3个是灭除这个恶毒啊，就是恶劣的毒药，就是赞叹。那么这个寄颂是敌你灭毒生毒魔，手持天海相教育。松而大日帕子生，就是那个大字应该缩小，就是帕子生，就是帕大是有个小小的这个音啊，帕子生，无也灭除一切都啊。那这里就是说，这个就敌你的是谁呢？就是灭度这个圣毒魔啊，也叫做是这个空缺毒魔，就是因为空缺呢，就是通过它的这种这个威力啊，就是通过这个空缺的威力呢，就是龙病都可以直接这个消除，龙毒也可以消除的。那么在有些当中呢，就是叫这个空缺毒魔，也叫这个灭毒圣毒魔。那么这个灭毒圣毒魔呢，就是这个身世是白色的啊，就是身世是白色的，然后这个树枝的像那个天海相较于，就是其实这个树枝的这个乌婆罗花上面呢有一个交界的这个月亮，这种交界的月亮呢就是天界的这个湖泊或者是天界的这个白色甘露海一样的啊，就是这是从颜色上面呢就是比喻的。那么树枝的话呢，就是乌婆罗花上面是有这个天界的这种白色甘露海相的这个交界的这种月亮啊，就是在这个上面呢就是有这个月亮。这种这个月光呢，就是让这个前除啊，就是所有这个众生的，就是各种这个心理的这个贪嗔痴的这个三毒啊，还有这个外在呢，就是出现的，比如说我们这个混合的一些毒药啊，饮食当中的毒药啊，还有呢我们这个眼睑毒等等，就是有许许多多的这些种类的毒啊，就是全部都可以前除的，并且呢，就是通过我们就是诵这个大热啊，就是诵就2大热和还有这个帕的声音。啊，就是它是如果你读这个空穴度母的这个心咒的话呢，就是我们达里的达里，然后那个色拉不下达里说，色拉不下达拉帕，就是色拉，就我们这个度母的心咒的后面呢。我们达里的达里苏哈，就是那个苏哈的前面呢，就是加上一个色拉不下达拉帕啊，就是色拉不下达拉帕。这样的话呢，就是前面也有个达拉，后面也有个达拉，还有呢就是帕字啊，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就是色拉不下达拉帕，就我们达里的达里德里，我们达里的达里德里色拉不下达拉帕。帕苏哈就是苏哈油的话可以，就是通过这个诵啊，就是这样的这个二大拉和还有这个帕字的这个声音啊，然后呢就是无语的，就是可以牵出就是所有世间当中的一切度啊，就是所有的度，所以内外密的就是我们众生的这个最可怕的就是我执的这个度吧，就是这个我执的度呢，就是染上所有的这个凡夫众生啊。那么当然这个世间当中呢，也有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毒品呢，就是这些毒品呢都要我们这个牵除的。通过7道度母之后呢，自相续呢就是最好不要就是入各种这个毒药，身体呢就是也不要就是染上就是各种这个毒啊。那这样以后呢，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祈祷，就是这个度母呢，就是前除这些这个违缘呐就是包括就是这个毒色啊，就是毒药啊，就是他们的一切违缘呢，就是全部都是依靠这个度母的这个祈祷就可以可以这个成就的，可以成就的。像以前印度也有这样的这个说法，就是印度呢就是有一位就是非常这个漂亮的这个一个妓女啊，那么这个妓女的话呢，就是她特别的这个顺和人心，就是然后呢可以这个用自己最这个美妙的这个声响呢，就是吸引就是很多的人。有一次呢，就是有一位这个商人呢，就是跟他说，就是如果跟他同住1晚上的话，那就是可以给他就是这个赏给500个这个就是宝珠啊，就是500个宝珠，然后就是
就是他约定之后的话呢，就是那个妓女呢，就是也答应呢，就是到了这个黄昏的时候呢，就是前往他那里。如果的中间呢，就是有一块这个森林呢，就是在森林当中的话呢，他就比较累，就是稍微这个休息。在这个时候没有这个向导的，就是有杜斯了，就是开始这个帮着他，就帮着他。那个时候呢，就是原来的这个渔网呢，就是变成了一种特别就是巨大的这个恐怖性啊。然后这个时候他就想起了，就是据说以前呢，就是实践当中要祈祷杜牧的话呢，就是那么杜牧就是消除一切的这个就是毒色党就是为源啊，然后呢，就是他就拼命的这个祈祷，拼命的祈祷之后呢，就是毒色的相续当中也升起这个悲喜呢，就然后呢，就是不知不觉的就开始就是离开了啊，就是离开了。所以我们在任何的一种恐怖呢，就是确实是需要就是祈祷这个杜牧的啊，就是祈祷就是杜牧的。还有印度以前那个也有这样的这个说法，就是也有这样的这个说法，就是有一个十几岁的这个少女呢，就是路过的时候啊，就看见就是矿象，就是其实印度的矿象很厉害的，就是他就马上就是看见人的时候呢，就是用这个四肢就是踩死，就是并且呢，就是他的那个鲜血都是到处都是在这个像这个棉花籽一样的，就这样的。那么这个时候就是他用自己的这个那个大象啊，就是用鼻子就是卷起就是那个少女的这个身体啊就正在就是让这个准备杀害他的时候呢，他就突然就是在心里面就是让这个生气，就起到杜牧的这个念头。然后他一起到杜牧的时候呢，当时在大象的相续当中呢，就是升起这种慈爱的这个心。然后呢，就是接下来就是把这个少女呢，就是放在一个这个人来人往的一个这个密集城市当中。然后呢，就是向她就是顶礼。然后由呢就是把这个少女呢，就是她带到这个寺院里面，就是向她进行这个顶礼。然后又把她带到这个皇宫里面，就是大象呢，就是向她进行顶礼。后来呢，就是因为这个皇宫，这个他这个王子的话呢，就是更要这个就是要这个接近这个结婚的这个时候啊，就是后来呢，就是他们也就开始觉得是就是像大象的是顶礼的这样的具有福报的，那么就是这个女子的话呢，就是应该配得上这个王子，就是后来呢，就是变成了这个王妃啊，就变成了王妃。所以说呢，我像那个杜牧的这种加持的话呢，就是一般的一个非常普通的人呢，就是如果就是一心祈祷的话呢，其实杜牧的这个赞颂里面也是就是讲了，就是如果你想得字的话呢，就是得这个字；如果你想得财呢，就是可以得财；如果你想得这个什么这个地位啊，就是财还有这个世间的各种各样的一些人们就是需要的，就是所谓的平安啊，所谓的快乐，所谓的一些健康啊等等，就是这些呢，都是依靠杜牧的加持来就是可以获得的。就像我们汉传佛教当中呢，就是其实这个观世音菩萨、救苦救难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就是那么他呢，就是也是有相当也是这个杜牧就是那样的，就是他可能不仅是这个省长和市长，就是他有时候呢，观音菩萨也是就是杜牧不上班的时候呢，也是到那个街道办公室里面去，就是当主任就是也有这样的。所以这个杜牧呢，就是有这个很多的这种我们实践当中的一些功德就是大家应该这样这个明白，就是明白以后的话呢，我们对这个杜牧就是会这个升起信心，就是甚至我们在路上看到一些石头这个做的这个石像也好，木头刻的这个木像也好，或者是画家画的就是什么这个坦卡，就是任何一个塑像的话呢，那么应该大家这个升起这种这个欢喜心就是升起这种这个恭敬心。那么依靠这个恭敬心和欢喜心呢，自相续当中的这些这个为愿也可以牵着。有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历史上的一些大德其实这些大德的话呢，可能在这个年轻的时候呢，就是应该说是跟其他的就是普通的人呢，就是应该有比较这个相同的地方就是也许是可能完全是相同，就像梅拉热巴以前所说的那样，也许相同。但是这些大德一方面自己的这个苦修努力，同时呢，他有很多这个本尊护法神就空性他们的这个护持和保佑，这样以后的话呢，就是一个人也是弘法利生的事业，就是一展开以后呢，就是无法这个就其他人就是相比拟，就像
门峰仁波切在二归教养论里面所讲的一样的，就是如果真的是有一些本尊啊、护法神啊，就是来这个相助保佑你，那这个时候呢，虽然是他是一种这个独自一人，但是他的这种能力，他的各方面的这种这个威力的话，那就是远远超过就是成千上万的人啊。就这一点呢，我们也是就是应该是这个有目共睹的事情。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就是自己从内心当中呢，就是就遣除一切这个怀疑啊、邪念啊、邪见啊的等等，然后呢，就是一定要建立一个特别就是正确的这个见解啊，就然后呢，就是经常这个祈祷啊，就是在生活当中呢，就是经常这个祈祷，就是我本人的是这方面上还是应该可以的，就是从小也许可能是这个环境的这个影响吧，就是不管是什么，只要有一点时间的时候呢，就是对所有的这些诸佛菩萨呢，就是非常有这个信心，非常有欢喜心，就是那么只要有空的时候呢，就经常就是自然而然就是想起来，就是对他们这个祈祷啊，就是包括他们的这个像啊，就是这个唐卡也好，或者是塑造的像，在任何一个环境当中就看到的时候呢，就是心里产生一种无比的这个喜悦之情。这也是我自己认为呢，是一种这个小小的这个善根基。其实我们每个人呢，也是应该就是要这个传习这种这个善念，就是传习这样的善念很重要。